还有那看即将直播那边，即将直播那边，把它按下去，正在等待啊，到底已经正在直播了呢，按下去，按下去。我不知道什么时间被设定在21分，9:55呢。哎，你那边现在已经10点多了。哦，原来是网络比较慢了，网络比较慢了。写那个节气，你看要用手机来播放影片，手机啊，你看哦，显示器就是以电脑荧幕来截取荧幕画面，然后用那个手机来播放声音，它会截取声音，它会截取那个声音。声音不能太大声，大声，会有杂音。
二万人，大众人人相耳语，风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某见保佑，乐之成功。弘扬两道回家去，转到三阳与乐尊。王世令记下生，收服南言归正宗。婴儿唱成实验，邪神不敢近身。实验一变神通大，实验三变神会怕。逢两邪魔化五尘，收拾劫内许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人太保阿弥陀佛。十叩叩叩来叩四叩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手。恭诵弥勒咒语真经第二遍。佛说弥勒咒经，弥勒下花印证，三圣落在中原。四川黄桃心，天真收元化圣号，等待实质变神兵。雷震开悟极土，天下神会不安。亲在人间中华木，咒语圣教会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显化在雨中。南北两年中旬，混元五策在中央。老虎降下通天窍，一山前对河头。女儿要想回家去，十面南来乐经。用心十面谋来咒，独坐几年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杨雨，祥儿雨天化成阴。每日至心诚实念，三三八难不回心。要想成佛请明白，诚实聪诚。高山一满念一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经实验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道士领头成亲。三官大帝悲助，赦罪三逃救众生。救等天尊来救世，清点无故
盛，或在中原丹青地，大正四川广陶兴，田真收元画圣号，等待时至元神兵，雷震开不及土，天下神会不安宁。清代人天中华母，种圣教会显化在东南北两极园中室，中央辽木江下通天桥，映山前对马头，婴儿料想回家去，十念当来乐尽，念谋来就，朵朵金言去超生，适得西来白养子，香儿云天化成天，每天至心常实念，三灾大难不来亲，要想成佛请明白，诚实聪明智慧心，修行邪人不说话，劳衰心实念有神通，每天行动都下士，方便先下边，各方城防来对号，报时头查等清，三官大帝悲助，赦罪三逃救众生，众天尊来救世，千年稳固皆定神，大金刚来护法，智慧菩萨救众生，金刚之救名将，外观即为根，我助娱乐成大道，保北方真将帅起点，法显神通，彻气道气遮日月，国运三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除恶广吉利，来救人人相儿日，凤凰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佛驾，保佑娱乐去成功，重阳两道回家去，转到三阳乐敦，王世英吉祥生，收复南延归正宗，来往道下真宇宙，传下南来大藏经，婴儿刹成实念，结神供养应身，十念一念神通大，十念两念得超生，十念三念神会判，弘扬邪魔化为尘，收拾劫内许度尽，念起真言归佛力，南无天元太阿弥陀佛，时扣扣再扣来扣，四扣扣六扣七扣八扣九扣十扣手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向于义勇力体，回向于义勇力前行，祈求诸天仙佛菩萨，祈求诸天仙佛菩萨调解患者及他所有有情众生，了解患者以他所有有情众生，行大德的恩任，无形大德的恩典，并其简愿释怀，令其解淹死病魔折磨之苦，于康复，得以早日康复，身心健康，会增长。身心健康，福慧增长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来下生弥勒尊佛。
好，南无当来下山弥勒尊佛。各位大德们，若有读结束，请晚安。好，本节视频结束，我导读。如今晚上9点，利用 LINE 来做线上读经，显示器第一个要是器截取，然后要用到网络上的加个浏览器，操作页面来看，这个都是有新设定的。服务的显拉到最下面的到那个 YouTube 的有2种，会是不可脸书的呢。可以点按自己频道的首页，然后它这个你按下去，它点按开始做那个直播过，选说那个手机直创作的影片拉到下面，直播那个按钮按才能再往网络上到这里。